就是何强。好啊，来，用我这副手铐把他铐起来。是。别动。怎么样？事情发生的经过怎么样？我刚刚跟海超在咖啡店喝咖啡，然后看到他弓起一个巡警，还抢了他的枪，然后就一直跟着他到这里，然后用一个空手臂打碎他车头的挡风玻璃。啊，这就是那个远景的配枪吗？是。二荣，来。 把枪收好。是。然后呢？然后怎么样？高教官和何强就打了起来。何强就进入这栋建筑物，高教官也跟着进去。最后他们两个从二楼掉下来，高教官就把他制服了。好，明白了。哎，把他给我压着啊！没有我的命令不许他起来啊！是。哎，处长，秋水啊，跟您报喜了，我已经抓到那个连续杀人狂了。 是，啊，是这样的，刚才我在一个咖啡厅里面喝咖啡，刚好就看到何强在袭击一名远警，还抢了远警的配枪，然后呢，我一找到机会就抓了一个空酒瓶，把他车子的挡风玻璃给砸烂，然后两个人开始打了起来，啊，何强一直想逃，我就一直追，一直追到一个工地的二楼，哎呀，刚刚真的很险呐，最后啊，我死抱着何强，两个人就从二楼啊摔了下来，啊，哦，没事。 我很好，没有大碍，就是脚有点扭伤了，哎，啊，真的没事，谢处长关心。好的，回去再跟您报告。哎，搞什么啊？记者呢？记者怎么还没来？来了。哎，他们两个刚都看到我怎么抓何强的，把他们带回去录口供。来，何强押回去。走。谢谢大家，对不起，无可奉告，让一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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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抱歉，抱歉，让一让啊，无可奉告，让一让，让一让，无可奉告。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辛苦了，谢谢。